然后我还是跟你刚认识的时候一样，谢我徒弟的女生，对吗？欢迎信诺投资，那条沟是真的吗？那我是画的行吗？这是画的，画出来的，不忍心我辛苦，偶尔跳一下还是可以的了。作为一个跳舞的主播，对不对？欢迎谢宝们，周五好。谢蜗牛的心花怒放，欢迎谢谢宝们，谢关注，欢迎巴黎金字塔。我要是不跳舞的话就会长胖，但是我每天都上课都跳好几个小时。欢迎标语中华闯天下，我现在直播不是播的少吗？都没有认识多少新朋友，都还是以前直播的时候，都还是以前直播的时候那个什么认识的人。大眼睛你别看呢，你好。你说这大中午的微信上也没有聊天了。对呀，微信上是也没有聊了，那不有的时候你不理我吗？谢谢奢华的口红，欢迎蜗牛回来，谢谢奢华的支持，关注走一走哦。没有点关注的话点关注，欢迎谢谢宝宝们，喜欢看跳舞的宝宝们关注走一走，欢迎好想抱抱你，欢迎悟道。我现在微信我不是手一滑就出去了，屏幕可滑了。我现在经常在微信朋友圈打广告，谢谢关注，谢谢蜗牛的怦然心动。我是四川的，四川的，每天消息可多了，因为我在朋友圈卖点小东西那些。我是四川的，四川的，初见你好，谢谢关注，中午好。我四川成都的。俺老家是南充的，打算在成都定居。对，成都的，我觉得成都挺好的，所以来成都了就不想走了。变漂亮了吗？有吗？谢谢夸奖。每次骗你关注，那你要关注了，你都不关注我，我为什么要跳舞？对不对？点个关注，你又不少块肉。还我骗你关注，这话说的。欢迎醉爷，谢谢关注。几时跳舞？蜗牛他说他让我不要跳舞，他说怕我辛苦啊，就是要这样心疼妹子，知道吗？也变丰满了，画的。刚才有人问我这是不是真的，我说这是我画的。欢迎谢宝妈，欢迎听歌土豆，你就直接说我胖了呗。欢迎春月，你们都让我跳舞，然后蜗牛他说他心疼我，不想让我累，让我不要跳舞。画的真好，那是的，那是的，这就是画的，可以像化妆一样画出来了。所以你们看到其他主播的时候，那个不要真的以为那个什么，有可能是画的哟。欢迎九九哥，我那什么，我技术真好是吗？九九哥真好 ，Hello Hello。多久没见到我了是吗？帮我画一个，我怕我画不出来。谢谢九九哥么么哒，好久不见了，好久不见了。我直播的时候你是都没在，都没遇上。你说我要是我有空我改项目直播行吗？
但我有的时候上午有课。蜗牛你是不是吃饭去了？我徒弟你是不是也吃饭去了？嘿嘿，之前就一直没遇上对吗？刚好今天白天播遇上了。谢谢听会儿歌的女神，你是要听歌吗？我一直放着的哦。谢谢九九哥的相望，谢谢关注，欢迎好想抱你，跳个舞啊，没事儿再打牌哦。没吃饭吗？这会儿要看跳舞的小哥哥们众筹走一走好不好？你都说我骗你关注，还让我跳舞，还骗关注，没吃饭呢。我要一点多下播才吃饭，然后我吃了饭直接去上班。谢蜗牛的怦然心动，你是不是在打斗地主呢？哦，就是约吃饭。你那个电话打了好久了，我给你放着歌的哟。谢谢九九哥的分享。上啥班？去工作啊！完了完了完了，蜗牛，我觉得可能是太久没跟你聊天了，你都不知道做什么的了，可能你以前也不知道，主要是你每次来的时候我们聊天聊的比较少。我在舞蹈室里面呢，上班呢，好久不见。对呀对呀，十几分钟了，我刚才就以为你吃饭去了。对，我做老师了呀，你知道的呀，那你还问我上什么班？看看我的脚吗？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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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我今天穿的运动鞋。哦，九九跟你卡吗？吃饭了没呀？我今天穿的运动鞋，我今天一身运动装啊，大猪蹄子，我三五的脚好吗？我三五的脚，我三五的小脚，你居然说我大猪蹄子？大猪蹄子不应该形容男生的吗？我三五的小脚。欢迎左哥，我三五的小脚，你们居然说我大猪蹄子。好的好的，徒弟，你是一个人吃饭还是跟老板他们一起吃啊？对啊，三五应该不算大了吧，三五是小脚，只是我鞋子穿的大。女生也是大猪蹄子，应该是形容男生的。谢谢听会儿哥的喜欢。好吧，一起吃你就不能看我了。谢谢关注。我以为你是不是在打那个斗地主呢？欢迎新来宝妈，欢迎婉儿的看看，拜拜拜拜，你先去吃，有空再聊。欢迎莽撞的咖啡。欢迎新来宝妈关注走一走哦。麻将多赢点钱。对呀，你改了名字了，你之前叫什么呀？你们都改名字了，刚才也有你不认识我了，然后都改名字对吗？热二十了，热二十了，天哪。没看手机呢刚才。谢谢关注，我微信在用，就是我打广告打的太多了。要看跳舞的宝宝们众筹走一走好不好？谢蜗牛的青花露饭。我刚才不是在说吗，我每天我经常在朋友圈打广告，但是那个什么，我打广告我只是让女生看到，因为我打的那个舞蹈类啊，还有卖这个运动装的这些广告，所以每天回复的人